尝尝，我亲手做的，特意给我做的。对啊，希望你能喜欢。嗯、喜欢喜欢，当然喜欢。我撤回刚才说的话。 原来学霸也不是万能的。恕我直言，你这蛋糕有一股墙皮的味道。唉，动手能力还需加强。原来墙皮是这个味道。以后蛋糕都由我来做，你负责吃就好了。我跟你说一件事情，你不准生气。 什么事儿啊？实验室组织去外校交流，要一个月才能回来。那我去找你，在外地。对不起。什么对不起？又不是你的错。难怪你给我做蛋糕。我还给你准备了别的东西。这是什么？ 异地恋保证书，异地恋期间，你有任何要求都提出来，我保证遵守。那我可提了，你要记好了。第一，微信我必须是标星置顶，我的微信要尽快回复。但如果在忙没空看微信的话，结束之后你要跟我说你刚才在干嘛。男朋友守则第三条。 一切都听妈妈的。还有我的电话也要尽快接听，你要先叫我的名字，要等我挂断之后你才能挂。对了，要给我起个超可爱的备注，叫缺氧少女怎么样？什么意思啊？自己想。还有什么？我每天都要打视频。 好，你不许随便加其他女生的微信。好。那如果有其他漂亮女生要加你微信，我没有手机啊。还有吗？暂 <laughs> 时就这些吧。